随着疫情缓和，楼市气氛明显改善。来芳寮今年住宅楼价比预期好，升幅约3%至5%。倘顺利通关，超级豪宅物业将看高一线。来芳执行董事、股价及咨询部主管林浩文指出，新冠肺炎疫情缓和，失业率回落，加上近月楼市回暖，预期今年一、二手住宅买卖达约6万至6.2万宗，高于去年的5.9万宗。楼价方面，目前楼价较2019年高位只低 2.2%。最近新盘旺销，利好二手市场，预期今年住宅市道比预期佳。中小型楼价看升 3%， 豪宅升幅约 5%。整体而言，以600万至1000万元的住宅及超级豪宅表现较好。铺位方面，来芳高级董事及商铺部主管麦海伦指出，若今年能顺利通关，零售销货额将有更大的增长空间，特别是受内地旅客欢迎的奢侈品、化妆品和药品。但整体商铺租金今年的走势尚有下行压力，特别是面积较大或多层旗舰店。麦指，全球网购发展迅速，疫情促使网购更普及化，相信比例会持续上升，因此对商铺的需求或会减少，而令市场对租金长远受压。写字楼方面，来芳香港区商业部执行董事刘柏文称，非核心商业区空置商厦继续上升，对租金构成一定压力。预计今年港岛区甲级写字楼租金下跌 5%至10%。而近期疫情缓和，经济环境改善，投资者恢复信心，相信整体港岛区甲级写字楼租金在今年下半年呈稳定，有机会于2022年上半年反弹，届时租金有望回升1%至3%。